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彩妆师Ginny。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 Twice 成员娜璉的妆容。大家不要小看这个彩妆，看起来好像很简单，里面用了很多叠色的彩妆技巧。我的频道主要是跟大家分享韩国彩妆、欧美彩妆、彩妆技巧以及男生彩妆的彩妆频道。如果你想了解韩国最新的彩妆画法，就是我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就不怕漏掉最新的影片通知。我是彩妆师Ginny，欢迎跟我一起加入自然彩妆的世界。
今天的影片分享就到这里结束咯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彩妆影片，欢迎在下方按赞留言支持哦。想接收到最新的彩妆资讯，追踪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就可以收到每一支影片的第一手消息咯。有想知道什么彩妆，可以在下方留言，期待跟你在下一支影片见哦，拜拜。To feel the dew on your skin, that is how it would begin. For summer is for falling.